Hello， 大家好，这里是少侠乔伊，又见面啦。今天的视频是一直有很多人想了解的 Brush Lettering 的入门指南。那今天会从这几个方面来和大家讲讲怎么学习 Brush Lettering。首先会说一下 Brush Lettering 的入门工具，然后是 Brush Lettering 正确的拿笔姿势， Brush Lettering 的基础笔画练习，以及如何找到属于你自己的 Brush Lettering Style。那么我们就从工具说起啦，先来简单说一下纸的选择。写 brush 对纸的要求就是光滑，不能像素描纸那样有粗糙的纹理，原因是纹理会对 brush 的笔尖造成磨损，时间久了写出来的 brush 就没有那么顺滑好看啦。我个人比较推荐的纸品就是罗蒂亚的上翻本，也就是我现在视频里用的这一本，是 A4 大小的，纸质真的是如丝般顺滑，非常适合 brush lettering 的练习。之前还用过 Puka Pad 练习，纸质也很不错。其他还可以选择的纸品有高克数的打印纸，以及马克笔专用绘图纸。总之，纸的选择就一个标准，顺滑。那这里就是我现在用过的写 brush 的笔啦，有蜻蜓 ABT、派东 Touch、蜻蜓笔之助、斑马秀丽笔、无竹双头软头笔、惠而乐细杆马克笔，还有比较冷门的辉博家艺术家软头笔。这些笔的笔头大小不同，写 brush 也会有不同的感觉。那基本新手入门用的比较多的就是这两款，一款是派通 Touch， 它的笔头较小较硬，对于新手来说比较好控制，大小比较适合写波鸠里的小标题。另一款是蜻蜓 ABT， 这一款的颜色很丰富，有一个软笔头和一个硬笔头，从笔头就可以看出比派通大很多。拿大笔练习的好处是，由于你要把字写得很大，练习的时候转角处的处理就需要细致很多。等你拿蜻蜓写字都得心应手的时候，写小字就不在话下啦。当然蜻蜓价格比较高，大家也可以从派通开始练，循序渐进。其他笔我在这里也简单介绍一下，蜻蜓笔之助的大小和派通 Touch 相似，稍大一点点，也是写小标题的好手。相似的还有斑马秀丽笔，有小楷、中楷供选择，写中文书法或者是绘画勾线也是不在话下。无竹的双头软头笔大小和软硬程度和蜻蜓 ABT 差不多，价格也更亲民。更优秀的是它两头都是软头笔尖，两种深浅的颜色，非常适合用来写渐变或是打阴影。惠而乐之前在波鸠视频里推荐过很多次了，它的优点就是便宜大碗。除了这款细杆马克笔，惠而乐旗下还有其他可以写 brush 的笔。这款细杆马克笔与众不同的地方在于它并不是软笔头，而是一个锥形的笔尖。写 brush 的时候靠的是控制笔尖和纸的接触面来写的。不过你学会用软笔头的话，惠而乐也就是小菜一碟啦。最后是这款辉博家艺术家软头笔，当时是在伦敦的一家实体店里买的，这一系列颜色很丰富，笔头也是比较细软的款，当时冲着这个淡紫色入的，对于新手来说可能不是那么适合哟。说完了工具，我们就来说说拿笔的正确姿势，有3个要注意的点。第一是拿笔的时候不要捏得太紧，不然笔尖会容易颤抖，不好控制。第二是拿笔的地方离笔尖稍远一些，不要怼到笔尖上，也是为了更好的控制笔的运动。第三是下笔的时候，笔和纸应该呈45度角，这样你下笔的时候，笔尖和纸面接触的面积会更大，笔画的粗细变化更明显，就更容易写得好看啦。那怎么来写 brush lettering 呢？我们先来简单说一下 brush lettering 的参考线。最基本的就是4条参考线划分3个区域，最上面一条就是字母的最高点，最下面一条就是字母的最低点，中间这个区域就是字母主体所占的位置，整个字体倾斜的角度大约是60的样子。在最基础的 brush lettering 里，这3个部分高度是差不多的，但是现在 brush 每个人都有自己的风格，只要美观，高度有差也 OK。
写 brush 要记住一个中心思想，那就是下笔重，提笔轻。只要遵循这个法则，保证你写的 brush 很好看。这一点也体现在 brush lettering 的基础笔画中。最基础的一组笔画练习就是下竖和上提。下竖稍稍用力把笔尖往下压，上提的时候轻轻地让笔尖划过纸。大家练习的时候要注意力道要始终如一，也就是手不抖，这样之后写出来的 brush 才能一气呵成。第二组基础笔画是上转角、下转角，还有上下转角。这一组的练习重点是转弯的地方，这些笔画在很多字母中都会出现，比如 A、U、T、M、N。这里给大家推荐一个练习上下转角的单词 minimum， 这个单词的每个字母都有上下转角的练习，真的很好用了。第三组基础笔画只有一个笔画，但是也是我觉得最难的笔画——椭圆。这个笔画在字母 A、G、D 中都会出现，写的不好的话可以加一个小小的连接符号。最后一组基础笔画是上回环和下回环，一般出现在个子比较高的字母里，比如 D、G、J 等等。以上这些基础笔画都练得很好的话，再练习字母表，最后写单词就能水到渠成啦。那么最后再说一下 brush lettering 的风格问题。其实 brush lettering 没有一个固定的模式，每个人都可以在基础的笔画上加上自己的风格。我目前写的还是比较工整的样式，大家可以在此基础上改变字体的高度、角度、装饰线，来形成属于你自己的风格。一口气说了这么多，不知道我说的够不够清楚。我在这里也把我自己收集的字帖分享给大家，有蜻蜓出的字帖以及英文字母的笔画顺序，有需要的大家可以在视频简介里自取。之后有机会的话，希望我也能给大家出字帖吧。大家还有什么关于 brush lettering 的问题，也可以弹幕评论告诉我，我也会再做视频给大家解答的。这期视频对你有用的话，希望大家可以一键3连。那我们下次再见啦，拜。